个声势不得了了。对，这个声势。哎呦喂，我好想要再听一次哦。对，我想再听一次。哎呦，我都以为我是许富凯。听起来好爽哦，再一次好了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一直玩人家。大家一直很想、很期待，对我也很期待看到。就是富凯哥这样，所以我今天我赚到了吼，来吧，那我们就来掌声热烈邀请我们的金曲歌王许富凯，谢谢两位，谢谢 ，Hello， 台南的朋友，今天下雨多位，这样喜欢怎么说？你敢有听到落雨声？亲像是别人在笑我。朋友的感情看若这呢重，心爱的人甲你相共，哪会到今仔才知影？原来你行到这呢远，朋友的感情煞来风稀烂。失望的心情无地藏，相思的目眶来假讲白惨，予我心肝头是痛几工，不真心来听看你欺骗的话，莫搁讲遐尼多，找一个无人熟悉气氛的所在，烧酒一杯两杯三杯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祝福，今嘛我好想要讲，只想要离开两个。让我听到你们声音，做一个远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两暝三暝，时来自由飞，对因来祝福，踏着轻松的脚步，心所爱的人再会。全场尖叫声在哪里？来哦！你敢有听到落雨声？你哪拢无唱？亲像是别人在笑我。朋友的感情看若这呢重。心爱的人甲你相共，哪会到今仔才知影？原来你行到这呢远，朋友的感情煞来风稀烂，失望的心情无地藏，相思的目眶来假讲白惨，予我心肝头是痛几工。不真心来听看你欺骗的话，莫搁讲遐尼多。找一个无人熟悉气氛的所在，烧酒一杯两杯三杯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祝福，心嘛我好想要讲，只想要离开两个。来哦，找一个。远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两暝三暝，时来自由飞，对因来祝福，踏着轻松的脚步，心所爱的人再会。找一个无人熟悉气氛的所在，烧酒一杯两杯三杯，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祝福，心嘛我好想要讲，只想要离开两个，做一个无人熟悉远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两暝三暝，醒来自由飞，对因来祝福，踏着轻松的脚步，心所爱的人再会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
是徐福凯。非常欢喜，搁来到南昆星见到大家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希望今天，Hello，谢谢你们，台中、高雄、台北，谢谢我所有的粉丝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台南，还有哪里？嘉义。是。南昆生志工队是不是？你们要站起来看一下吗？跟大家挥个手，志工队，我们给志工所有的志工一个掌声加尖叫声，非常棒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呢？你们说是志工嘛？那我希望呢，所有现场的朋友把你们的爱献给我们南昆生所有的网友们，来比个爱心。嘿。最近这条歌在迄个抖音有淡薄仔红，我有惊到，叫做《米酒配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来哦，宝贝，爱心比起来，我看一下，全场一起，今仔日来啊，爱比，新名字爱保比，来啊，1、2、3，谢谢。阵阵风吹啊吹来南雨啊寒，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加打伞。今夜的天星，你一定知影。痴情人思无的心情，犹如是三更半暝的暗暝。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过牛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双手接我好吗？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鱼白花。今日是有风吹，今日凉凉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日日夜夜为你来情如花。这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一条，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应该无听到恁唱宝贝，再一次，你是我最爱的，哦，很棒。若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过牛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来，我们继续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鱼白花。今日是有风吹，今日凉凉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日日夜夜为你来情如花。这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你是我最爱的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鱼白花。今日是有风吹，今日凉凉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笑被，日日夜夜为你来情如花。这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
世，全场一起最后一次。你是我最爱的。那个，我们比久一点，那个摄影大哥还是大姐，还是姐姐妹妹，请两位主持人可以跟我一起拍照吗？来，大家一起拍一张照啊！谢谢。来，哎，大哥，没关系，对，来一起，我们那个光帮我们打一下。大哥，那个可以给我正面来一点光吗？哦，哎，有啦哈，有吗？脸有没有光？还是阴阳脸？阴阳脸。 OK， 好，来，去一张哦。 3、2、1，耶！哎，来比个爱心一个哈，哎来，哇，哇，谢谢好 ，OK 了哈，谢谢，哇，大哥可以看到啊，哦，如果要照片的话哦，等一下去那个后台跟工作人员拿，哦，你们也要拍哦，哇，那怎么办？那我们就拍吧。哦 ，bonus，来，不好意思哦。我们也可以拍吗？一定要，可以吗？一定要，可以啊。他说你那么帅，一定要。我那么漂亮，谢谢，硬要你。好，来看镜头喽，1、2、3，耶！来啊，许富凯帅不帅？帅！侯玉涵漂不漂亮 ？OK， 可以。硬要偷渡这样。练歌手刚刚那一边是不是也要？好，来。蛋我记得。马上来。哎，马上来，换这边的好朋友，来，看喽，来，注意喽，来，今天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好帅哦。小凯帅不帅？哦，杨烈帅，很帅哦。漂不漂亮？我你牙仔无漏气。嘿。啊，再来，咱换咱。我们等下。哦，等下这边来。等下。你好。是这边是不是？你们两位一起啦。就定位。来，1、2、3，耶！哦，光可以了哈。好，谢谢。哇，不得了！哎，你一出场，搞得好像你自己个人的演唱会。谢谢大家啦，真的很开心见到大家，因为去年我有来过，然后今年又看到一样的人，然后在一样的场地，田花训歌这也都很好的代志。刚刚我等来厝的那种尴尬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下个吹的好不好？谢谢。哎。等于说，傅凯去年那个庙庆360周年有来过啊，他给你写这个平安延祭。对，哎，你们台南人很幸福呢，真的。等于说每一年都可以亲耳听到傅凯唱歌给大家。谢谢，而且我那个。你说360年的那个对庙庆，我唱完之后还有来这边拜拜。哦，对，点个光明灯。哦，所以年关将近了，希望大家如果有犯太岁，还是有任何的疑难杂症，来点光明灯的。五拜咱王爷讲吼就有保庇，因为吼。你是去年点的光明灯嘛？是去年，今年2023年整个光明的起来。哦哟，今年算是傅凯的这个丰收年。对，丰收年。谢谢。对，那九公你今年有这个参加舞台剧的演出，舞台剧还说要去日本，去挂好日本人听啊，还有这个实境节目对不？还入围了这个金钟奖。对，金钟奖。摆明就是要来跟我们抢饭碗的，没有，那是误打误撞啊，其实也是啦，留一口饭给我们吃吧，个人照顾我。而且最近这个跟这个血肉果汁机合作那首歌那个 MV 时不时就一直在国外拿到好多奖哦，掌声，真的很棒哎。对，因为总觉得台语歌好像不能局限在一个框架里面，要去打破它。对，我们以前过去认为说台语歌曲好像就只能在我们台湾本土发展。对。但是有了傅凯之后，谢谢。感觉这个台语歌慢慢已经迈向国际喽。就欢喜的嘞！美国人听到我唱歌，德国人听我唱歌，法国人听我唱歌，还有对啊，希腊。哦哟，对，是。
都有听到我这首歌，我很开心。对，唱一下，唱一下，唱一下。一杯缘分的景象，一杯心酸倒予阮。饮酒的讲伊讲，饮酒的笑伊讲，我无醉过来一杯，反正无人陪。一段缘分的景象，一段心酸倒位藏。看无的一场梦，看破的一场空，伊无讲伊的身边。已经有别人。哎呦，好赞，好棒，好好听哦！哦，你唱歌哪会这样好听啦？谢谢。哦，刚刚哦，我们那个你在唱《迷旧回》的时阵啊，玉涵就站在我旁边，是，然后偷偷摸摸讲了一句。好好听哦，发自内心，真的好听。然后一般人讲听到好听的歌哦，那个耳朵会怀孕。我刚才站在他旁边啊，他耳朵直接给我开2指了，对，开2指了。我那2个耳朵加起来不是4指要生了。对，快双胞胎这样子。太要求啊！谢谢。那接下来啊，应该还有别的计划吧？因为我看你最近哦，你的这个脸书上面，我常常在 po 你最近在录音，是录音。对，因为今年年底要发最新的专辑，第10张专辑。哎呦，大家期不期待？期待哇啊！年底吗？12月。12月，然后呢，之后明年在5月回高雄开演唱会。哎呦！大家的福气来了，可以亲耳听他开演唱会。我好期待，我已经要准备去买票了。啊，感谢啊，真的哦，你要买票？啊，你们有缺主持人吗？我一定会邀请你。哎呦，讲好了，打勾勾，打勾勾。哎，太好了，谢谢。好，好，那接下来，我想时间也不早了。好，对。接下来我要唱一首歌，这一首歌，莫名其妙哎，刚鸣就配，还有接下来我要唱这一首歌，最近在抖音有一点点被听到，我会很感动，叫做《放红吹》。哎呦，对，放红吹，对，也是之前台视8点档的片尾曲。哎呦，你唱的一定是片尾曲或片头曲啊！谢谢。歌王有在唱插曲的吗？也有，我有啊，有民事我有唱。是，好了，你说带来这首《放红吹》。好，那我们再一次掌声欢迎我们的许富凯。对。风吹人甲干误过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过，风吹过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。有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会饮酒一杯。心肝底，放你飞去近飞，天边海角无在找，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安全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也给我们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掌声加尖叫声。感情亲像风吹日飞，飞远路在吹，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热情的。请你收回，一阵雨，一阵风，风吹人甲等无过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
风吹飞，行你陪，所有人来陪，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，我会忍笑一杯汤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天边海角无在吹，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，我会想你永远藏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天边海角无在吹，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哈哈哈！哎呀，一点意外的小插曲。不会，没事没事。不来急，不来急，我来处理的好啊。哦，我们来安排啊。我来准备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声音太大声，那我太小声一点好了。那我待会就放你一波。哎，那人你去听无啦？不要紧啦，那你进雄的好啊。因为今天我们这个活动啊，已经快要慢慢到尾声了。是，最后一首歌献给大家好了。好啊，那再带来这一首《奇妙歌爱旋律》。哦，这个很好听，这个是我很期待的歌曲。是，阿影共大哥帮我调小声。没有，我先问一下，你现在的精神状态是 OK 的啦哈？哦，我想说那个大姐是要来献花给我的，不好意思。对，那就带来这一首《奇妙歌爱旋律》。好，当做今天的最后一首歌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我们再来一次，掌声欢迎世博。大姐，我唱完这一首歌就结束了哈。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，你玩笑，过去吧，无缘的今夜，搁再想你。咱分开已经几多年，也无再想你，离别的声音引我心去。
亲像在梦中。离开已经几多年，也无再想你。凄凉的暗暝，望我当失眠。无情的为何来开，竟也想着心伤悲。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。我来唱。过去啦，无缘的阴影，搁再想你。过去啦，无缘的阴影，搁再想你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徐富凯。哇！开开有缘再给收只鸡的吼。好啦，一定。